连夜赶火车800多公里去帮粉丝解决一个电路问题，在车上晃了一夜没睡好，总担心今天这个故障不好搞。业主也是因为这个电路长期没修好，整天夜不能寐，身心疲惫。什么故障呢？咱们一起来看一看。到了，楼房新建的，半年了没出过问题，最近突然烧了很多电器，都怀疑是电压高、电压不稳造成的，所以业主买了这么一个东西插在插座上，每天观察电压的变化。业主说每天的电压就是这样，不定时的会出现高电压，有时候电压很稳，有时候就会出现高电压300多伏。什么原因造成的呢？再回到检修现场，用腕表再测一下。230，电压也不高啊。还有烧焦的味道。你看你打开啊。你们这个闻这味道老重了。确实有。以前没有。就是这次烧出现的这个味道。是不是把电表烧了？你听我说，我这么分析的啊、嗯，电压高会烧东西，这个东西它也用220的电，嗯，电压一高也会烧它，你闻到的糊味基本上是它造成的，100%，你可以看一下，变形了，烧的，我可以看你的变红了，表已经烧了，表好了，你看烧成啥样，看看板子，它不光是烧电表，还烧了很多吸顶灯。空调、热水器等等电器，导致电压升高烧坏电器的原因，很多时候是因为进户的阻零线出现了问题，所以他们找了电工，把杆上的阻零线又重新压了压，没有虚接，又怀疑电线不好，又把进户线380改成了220。再看一下电表箱，要100安呢。这换第三批，这是啊。以前是三根火线一个零线，现在下边是把三根火线并在了一起。先测一下电压吧，三项火线与零线之间的电压，现在测的还行，现在电压不高，正常范围之内，都是230多伏。那就奇怪了，他们说因为烧东西，电线、电闸，包括这个电表，都换了新的，但是电压还是不稳，所以也没找出什么原因会导致电压过高、异常烧东西，导致电压升高、大批量的烧电器。我觉得还是进户零线、阻零线出现了问题，但是现在说不过去啊，他们都检修过了这些地方。那除了这个，还有其他的原因吗？有电动车，他们说在房子后边有电动车充电，在这儿，他们说有的电动车充电会造成电压波动很大，怀疑是电动车充电造成的烧电器吗？所以他们又在电动车充电的地方打了接地线，然后又加了这么一个东西，滤波器，就是过滤掉电路中的那些杂波信号，你可以理解为过滤网，但是装好以后还是不管用。电动车插上电以后会怎么样呢？下面就看一下，看看是充电器的问题还是电瓶车的问题。为了方便测量，从屋内拉了一个插排出去，236、234、插上。300多伏，但是这个，变成180了，400多伏，不是，我这个怎么变成180了？变成180了，你把它拔了，把它拔了，看。也是干扰，拔了以后就变成了，你再插上，这个也正常了，230多，235，234，235，插上，你看，直接干扰了，直接把表都干扰的不行了。
他也干扰，他也干扰。你拔下来吧。你给我拔下来吧，表弟。你这个表看一下。然后插上，插上。现在都正常，230多伏。呀，时间长。啊，也是。打240吧，230、240插上。那干扰的不行不行的，这个120虚。对这个表没有干扰啊，对指针表没有干扰，他对数值表干扰那么厉害吗？这个我真的没想到，再看一遍。都正常，再插上那个。你看，干扰成啥样了，电压？这个都干扰了，都不显数了，都400、400、177、178、178，根本不行，这干扰受不了这种。对电笔有干扰吗？对电笔没干扰，电笔是对地的，它对这个没干扰，这个抗干扰能力强，这个、抗干扰能力就弱。很明显，430多，它不准，它这不止430多，就是不一定，它就是干扰信号。你这个也，它也抗不住了，啊，自己都抗不住了。这东西，换一个充电器试一下，大哥。你接电话，再换上另一个充电器试一下。这个也有干扰，这个200没刚才那个狠，它也有干扰，刚才那个狠，你看这个也是，那干扰的轻，290、270、260，这个是232，这个也不严重。这个不插的情况下单插它有影响吗？你试一下那个。没影响，这要是不用电都没影响。哎，这个是270啊，200、270、260、300、228，也有影响，就是您不用电它也有影响。那这种情况是充电器的问题，还是说他们家的电路有问题呢？房主也是怀疑自家电路有问题。邻居家的电路没出现过问题，那就去邻居家试一下。电压正常，220。也变，280、220了，290，也变，221、220，看，连插电瓶车也变，也干扰。另外，邻居家也有个电瓶车充电器，拿上去插上看一下。把这个插上，看不充的时候都是228、229、227、228的。稳吗？还在没事。稳。另外又找了别的电动车充电再看一下。229、230。那是也是个品牌电动车呗。对。多稳。连动都不动。品牌电动车没问题。
没想到这么个小东西居然发现了电路的异常。去查一下别人家有没有这种现象。前面有一辆电动车，这个电动车正在充电。测一下它这个是不是电压异常。这不知道的还以为我要偷电动车，把我抓起来打一顿。235，这个电压没有异常，这个电压正常。又发现一辆电动车，看一下测的电压，237，正常。测了这么多，我感觉他们家的电压异常是电瓶充电器引起的。我以前的视频案例中不止一次的出现电瓶车充电器异常导致的烧电器、烧灯等等，但是我也不敢确定一定是这个原因，因为我没有测出来电压超高的现象。引起电压异常的地方他们也排查过，说这个灯曾经出现过，拆了这个灯就好了。当然这种变压器异常也会引起电压升高，我也修过。看一下你烧那些东西，烧那些东西呢，在这儿啊。他们说烧了好几个手机充电器，看一下，都鼓包了，都鼓了，这些都是烧坏的。这就是烧完电器以后你换下来的总闸吗？嗯，外面的电线杆上的。这从外边电线杆上换下来的、嗯、就是烧完电器以后。嗯，四个螺丝不一个颜色。就是你家里电器都烧了，你然后才换了这个电闸。对，那个空调跳不出来。房主说连续烧了两次电器以后，又过了几天才换的这个漏宝。那我测一下现在这个电闸好不好，现在上下的状态应该是通的，看表针，通。这一项呢也通，看这一项不通，我认为这是不通，它应该通。我看一下这个，就是这个是从这换下来的呗？对，就是因为家里的烧了东西以后才换了这个是吗？他说他这个看吗？他说这个空间跳不了的吧？不是跳不了了，我告诉你，嗯，我告诉你，这个是接零线的，这是接零线的，嗯，这个零线合上了吗？嗯，通吗？不通，似通非通，似通非通，嗯，主零，这是个主零。先把这个闸拉了，看这个通不通。这通，这通。你要不通的话，你家现在都用不了电。这就是烧很多电器的原因，嗯、是因为零线断了。咱开关的事，咱开始说就怀疑它上面杆上面那个零线没接好啥的。其实是这个。这个线没最好烧掉了。啊、嗯、不、啊，这个是这一个，啊、这个零线不通。我买个新的过来呀。你原来不是三项的吗？现在后来改成了这所有的火线一项了。原来三项，缺零以后就会烧电器。你是变三八了吗？啊，就变三八，就是他的原因。那非换一二了，我不想啊。那换了这个还烧呢？那老鬼，那天我你。换了这个还烧呢，和充电器都有关系了。有那么巧的事吗？你说。我那个里边什么意思？这个啥时候换的？这个。是啊。烧了三号，烧掉了再换的。烧了很多电器以后再换的。对。另外，我觉得这些充电器不好，也可能是因为电压高造成的。这样，我觉得我找到了烧电器的原因。但是他们说电表不是因为这个烧的，但也不确定什么原因、什么时候烧的。那如果再查电表烧的原因，那就不好查了，真的没法查。好了，这样我的检修也就到这里了。正好又赶上了今晚的火车，这一趟维修还是有收获的。这个收获了一个这个，好，回家。